只小狗叫胖胖，它还很小，所以农民伯伯把它关在家里，从来还没出过门呢。他看到田野里美丽的鲜花，转动的风车，再也待不住了。台阶儿那么高，怎么下去呢？哎呦，当心呢！谁在叫啊？对，叫的就是他。不，搞错了，这是小鸭子。是他们呢。喂，刚才是你们叫了一声喵呜吗？啊，嘎嘎嘎嘎，大鸭笑了起来，带着小鸭游开了。那么是谁叫的呢？它长得多漂亮啊！没错，准是它。喂，刚才是你叫了一声喵呜吗？啊，我是公鸡，我每天清早起来就叫哦哦哦。不行不行，现在这样叫，大家可要吓坏了。我是这么叫的，你听着，哦哦哦，哦，你是这样叫的。嗯，对了，鸡伯伯，谢谢你。胖胖突然闻到了什么，咦，这味儿和我妈妈的一样。睡在妈妈身边，多舒服啊！大狗被吵醒了，有点生气。我睡得正香，你干嘛吵醒我？啊，不是妈妈，你叫过，喵呜吗？小傻瓜，我不是和你一样，我是怎么叫的？你听着，嚷，嚷嚷。
快玩去，我还要睡觉呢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哎呦，你瞧，他俩多亲热。你是谁呀？我怎么不认识你？对不起，刚才是你叫了一声喵呜吗？嘿嘿，弄错了，弄错了。你听着，胖胖吓了一跳。哼，你的鼻子可真厉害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胖胖还没见过老鼠，他想说不定是他们叫的。喂，刚才你们叫过喵呜吗？这可把老鼠吓坏了，好像在那儿听到一声喵呜，真怪，也不说一声就跑了。刚才你叫过喵呜吗？什么？我叫喵呜。我只会叫咩，人家都叫我绵羊。咩。这下可把胖胖难住了。那喵呜究竟是谁叫的呢？哟，这是谁呀？上哪儿去了呢？哦，你在这儿啊。小猫看见胖胖盯着它，害怕地叫了起来，喵喵。哦，原来是它叫的。胖胖高兴地跳了起来，知道啦，知道啦，小猫吓得逃跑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我该回家了。哎呀，我的家在哪儿呢？胖胖找啊找啊，突然看见了风车，高兴地叫了起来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那儿就是我的家。这一天胖胖过得真有意思，他终于知道了喵呜是谁叫的。